这个难题给大家来了哈，好嘞，看下面讲这个 map 函数哈，讲 map 函数之前呢，还是先不说这个函数具体怎么来用，啊，我给大家来提一个需求，是现在啊，我有这么一个列表啊，就有这么一个数字列表，这个数字列表里面啊。有那么几个数字哈，比方说随便写一二十五三七，好，那现在我的需求是什么呢？我的需求是把这个列表当中所有的值都变成它平方的形式，啊，就是你给我组成，你只要能给我得到一个列表，是根据这个列表里面所有的值得到一个列表是什么呢？也是按照这个顺序，但是最终的值都是每一个值的一个平方，怎么做呀？有的同学第一点就想到，是我听说同学说直接就来 for 循环是吗？可不可以？可以，可以，对吧？那 for 循环怎么办 ？for i in number l， 然后呢？然后呢 ？i 乘乘怎么办？二，这时候就平方，对不对？然后呢？怎么办？是不是得定一个空列表啊？对不对啊？定一个空列表 ，IET 等于一个空，然后之后怎么办 ？RET 点 append 是吧？它写进去。I 情形二，好，那最后咱来打印一下 IET。好，能不能得到咱的效果？不能。这不睁眼说瞎话，你这个，啊，是不是可以得到效果？好，那现在我的需求变了哈，我现在有一万个这种列表，啊，我要那对我要让你处理出这得出这么一万个结果来，那你怎么做？还是这种，定一个，你是不是还得再定一个空列表？是这意思了？你知道我在给你挖坑吧？是不是还得再定一个空列表叫这个名儿，是不是在循环那个列表可能是就叫 number 什么东西了 number 这个叫 number two 哈 number 一吧，那这样是不是 number 一，是不是 IET 一第二个份的，接着往下写下去吗？你有信心接着往下写吗？有啊。你这是不是在写重复的代码啊？你学了函数怎么办？是不是定义成函数的形式啊？不是代码，对不对啊？也就是说哈，这个注释掉，我定义成函数的形式，那就是 def， 比方说我叫 map test 的吧，啊，因为我 map 啊映射这意思。然后它是不是要接收一个列表的形式？我叫 array 吧，好吧 ，array 哈 ，array 是不是数组的意思 ？array 哈 ，Python 当中是不是就用这个来用咱的列表是模拟数组？哎，不知道也没关系哈，我就定一个 array， 就是一个参数，对不对？好，有了它以后要做怎么做？是不是这个逻辑拷贝过来是不是就 OK 了？这意思吧？那它好，拷贝过来以后，这个函数是不是还最好？是不是还要有一个返回值？好 ，return 谁？是不是 IET 啊？啊，因为这时候我没打印。那这时候我再来执行就是什么 ？map test 的把谁传进去啊 ？number l 是不是传进去啊？它是不是得到一个结果？是不是就我想要那个列表？是这意思吧？那就 IET 等于它一打印 IET， 你看是不是还是它啊？就比上面高级一点，就是什么？上面你是在写逻辑，而下面你是把一个完成具体某一个功能的逻辑封装到一个函数里面了。这么做好处咱说过了，可以怎么办？是不是减少重复代码啊？对不对？以后你只要你，比方说你有这个，你有这个要处理 number el， 那你是不是再调用一次这个函数就是不是就 OK 了？对不对啊 ？number el ret 一，是不是这就可以了？对不对啊？你看你哎 ，ett 哈，我写了个 tt， 对不对？你看一调用它，是不是就相当于调用了这一堆代码，省代码了哈？好，这么做完了，这么做写完了哈。好，这是你该写的。那现在我的需求又变了，什么需求呢？
刚才咱是不是把这个列表当中每一个值都做了平方呢？我现在要让你把每一个数都做一个自增的一个操作，自增一，每一个值都加一啊。那怎么做？再写个什么？再来一个函数？再来一个函数怎么写？赖英大声告诉他们，他们都不知道，还得给我瞎说。赖英告诉他们说应该怎么办？赖英的解决思路是什么？首先我是这么一个函数不变，对不对？好，我把上面这几个注释掉哈。来，这几个，赖英说怎么做？在这定义还是在哪定义？可以先，其实都不用再定义空列表了。啊。然后就直接在 for 下面再写那个，就自定义的那个。自定义代码啊？啊不，自定义就不是后面要求它就是自增加吗？对，自增加。那我不知道你的要求是，就是我取出这平方以后自增加，还是原始的？不是不是，就现在我就这个列表是现在是什么呢？是我把它也注释掉，我直接拿到咱当前啊，这样看着省事。来，我给它拿过来。我现在要让你就是什么呢？这个列表传进去，得出的一个效果就是每个值都自增一这么一个效果。那意味着你是就不能平方了。哎，同学想怎么处理？有同学说，再改成加一是吗？我的需求又变了，每个数都减一。每个数都加一，再乘以几，啊，我有一万个需求，啊，你能不断的在改这个地方，不断在改这个地方吗？谁说的刚才？怎么做？是不是我单独应该给写这么一个函数出来呀？对不对？你是不是刚才我是不是在提不同的功能？你是不是功能是不是就要封装到函数里面？对不对？比如说现在你比方说要完成一个自增一的操作，那我现在是不是要加一个这么一个函数 x， 然后返回的是不是就 x 加一？如果再有函数就是什么 def 自减一，减怎么写这个单词？减是什么？我操，这个单词叫什么？ reduce 吗？好， reduce 1自减一可不可以啊？那现在就是 return 什么？是不是 x 减一？这是不是来一个值减一个值返回的？是这意思吧？那这时候这里面再写 append 的时候再怎么改？你告诉我，我什么改掉？我可不可以在这个位置定一个参数叫 font， 给它传一个参数进来？可不可以传一个参数进来？怎么用呢？看好了哈，你是不是要处理每一个过来的值啊？你过来是不是过来一个 i？ 这个 i 是谁？是不是第一个值啊？这个值要做什么事？是不是自增一的操作？那我怎么做？是不是调用函数就行了？调用函数怎么调？是不是 funk 怎么办？括号什么 i 吧，对不对？不对吗？你看我这时候我在调的时候啊，我是这么调的，我给它传一个什么进来了？传一个 add1 这个函数名进来，然后啊把这个 number l 传进来。那现在相当于什么意思？我是不是不仅仅给你传一个我要处理的列表，还给你传了一个怎么样处理这个列表当中元素的一个方法，是这意思吧？对不对？那这个方法传给谁了？ Funk 是不是咱讲的高阶函数的一种形式？是这意思吧？那传给 Funk 以后，我运行 Funk 是不是直接 Funk 的括号就行了？ Funk 的括号执行的就是谁？谁呀？放的执行是哪个函数？是不是就是 add1 呢？在这个位置你传的不就是 add1 吗？那执行的不就是 add1 这个操作吗？ add1 i， 那第一个值来了以后执行了一个什么？是不是加一？这个位置是不是我要怎么办？是不是要给它赋个值啊？那有了这个值以后怎么办？是不是在 append 的 res 里面是不是就可以了？是这意思吧？
那最后我在 return 这个列表，这个列表返回的是不是就我自增一的一个结果？对不对？那我这个地方直接打印，就不给它赋值了哈，直接打印它运行的结果，你看是不是？是不是自增一了？原来是不是在这儿？我这么写完了以后有什么好处？你告诉我，没啥好处，怎么可能没啥好处？看了啊，我是不是原来只传一个列表给人家？怎么样处理这个列表的逻辑？怎么样处理这个列表里面每个元素的逻辑？我是不是直接写死在这个 append 的这个位置？对不对？你看上面是不是直接写死了 i 乘乘？我现在没有写死，变成什么了？变成了怎么办？我把方法单独细分出来了。我是不是方法单独细分出来？是不是上面就定义好各种各样的处理方法？然后我在调用函数的时候直接怎么办？是不是把方法连同待处理的数据是不是一同传给 map test 了？这样 map test 在处理的时候就变成什么了？你看，直接调用 func 的来处理，得一个结果，然后往列表里面增加，这样这一个函数就彻底被你写活了。这个函数是不是可以应用于各种各样的处理方法？你可以是 add one， 也可以是 reduce one 吧？变成 reduce one 怎么操作？你告诉我。怎么做？是不是还调用这个函数？调用函数怎么写？是不是把 reduce one 这个方法传给就行了？这么传吗？这么传吗？这么传代表什么意思啊？这么传代表是不是运行了？不能这么传，应该是逗号再传什么？待处理的数据是不是 number l？这样是不是你又传了另外一种方法给人了？是这意思吧？那再一写，你看，是不是又到接挂了？包括上面咱那个平方操作，再来一个平方，不会写了啊！平方 x， 哈 ，return 怎么办呢 ？x 乘乘二，是不是就它？那上面那个我就变成再调用就调用什么了？平方。啊，是这意思吧？你看，是不是就平方了？这个函数是不是就彻底被你写活了？这么做实际上还不够活，还不够活哈，哪不够活呢？看好了啊，上面这个东西 ，def 定义了一个形参，直接做了一个 return，def 定义了一个形参，直接 return， 一个形参直接对应一个 return。你今天学过一个什么样的知识？学个什么？匿名函数是不是可以取代这种形式啊？也就是说，这个 addy 实际上可以被你改写成一个匿名函数，叫 lambda， 然后呢 ，x， 然后呢，冒号 ，x 加一，是这意思吧？好，那你在调用 addy 的时候，是不是下面是不是就不用 addy 这么调用了？你可以怎么写呀？我直接打印结果啊，来运行它 map test 的时候，是不是就不用调用 addy 了？ addy 是不是已经被你改写了？它已经改写成这种形式了，对不对？那我用这种形式是不是直接写，是不是就代表函数了？是不是就代表 addy 那个逻辑了？后面怎么办？再传一个 number l， 你看我注释掉，看它俩的效果一不一样？是不是一模一样的？对不对？那紧接着再来写，他注释掉，再来看他，这个是不是调用一个 reduce one 的这个逻辑？ reduce one 在哪儿？是不是在他？他来给我写成 lambda 表达式的形式，怎么写？ lambda， 然后呢？ x 冒号 x 减一，是他吧？好，有了他，匿名函数再拿过来，怎么办呢？我也给他打印一下他运行的结果，直接拷贝过来，传一个什么给他？来，你来看，这是自减一，对不对啊？你看一不一样？原来列表是什么？是不是他？你看是不是自减一？两个结果是不是一样的？那下面这个你就会了，平方改成 lambda 的形式 ，lambda， 然后呢 x， 然后呢 x 乘乘二，是不是就这意思啊？拿过来，到最后这个的位置，它，好，
你来看啊，一运行是不是一模一样，对不对？也就是说最终的形式实际上被你改成什么样的呢？看好了啊，我给你来一个最终的一个结果，是它吧，这是中级版哈，来，这是中级版，中级版本哈。你在调用 map 函数的时候， map test 的是不是自己传一个逻辑 func 的，对不对？你看你看你看，你这家是不是有提示？你能看见这个提示吗？怎么没给我们不提示了啊？这输入法真是牛逼啊哈，是，哎呀真是 fuck。来看 map， 来来来，这个 map test 的第一个值是不是就 func 的？第二值是不是一个列表？这个 func 的你会发现咱的功能是不是就非常简短，对不对？非常简短，是不是直接就可以用 lambda 那个方式，是不是直接就取代了？也就是说上面那种一段段小的逻辑是不是根本就不需要了？对不对？那你这样在这个位置是不是想要什么功能写什么功能？ lambda x x 加一就是自增一了，后面传一个什么number l， 这样你就用这么几行代码，这总共几行？一行、两、三、四、五、六、七，七行代码，你就实现我刚才那个，你可以处理任意的这种列表，你可以处理这种任意的这种功能，对不对？对，能看懂这个吗？好，这个懂了以后啊哈。这个懂了以后，函数式编程当中有一个叫做 map 的方法，看见吗？ map 方法就是你刚才写的这段逻辑，对不对？你会发现你无形当中是不是已经完成了一个非常牛逼的功能，没有感觉是吧？来，你看 map 它完成的效果跟咱的 map test 一不一样，我上面都注释掉了哈，这个没运行没问题啊。来看，咱这是 map test 的哈，来，我打印一下它的一个结果。我现在完成的我的函数是什么？是不是自增一啊？它就相当于在这个位置做了一个 func 它等于，是不是它？这个玩法我说过吧？说过吧？然后 array 等于什么？等于咱的列表，列表在哪个位置？再往上找，是不是它？好，给它贴下来啊，是不是就等于它？然后我一运行的时候定一个空列表，然后来循环，怎么循环 number l 了？是不是循环 array 啊？我前面都说错了啊，都说错了，你这样知道，你知道吧？好，就在这个位置，是不是应该是 array 啊？根据传过来的参数是不是处理啊？不应该根据这个全局变量处理哈，你根据咱传过来的参数处理，那 array 是不是来依次循环它，对不对？好，然后怎么办？res 等于 func 是不是就在执行这个 lambda 函数？是不是完成自增一，是不是得一个结果放到给它？最后是不是 append 的一个结果加了空列表里面，最后返回？这是不是就是咱 map 的一个逻辑？那你来看，我直接用函数式编程当中就系统给你就 python 给你提供的一个内置函数，这叫内置函数哈 map。这个你看哈，我写一个 lambda x 冒号。x 加一，然后 number l， 然后我来打印一下哈 ，print， 然后把它给贴进去，大家写上内置函数，函数 map， 好，是不是就它了？来，一运行来看，这个是不是咱自己写的那个 map？ 这个是什么？内置函数是不是得处理结果？我操，你会发现，我操，内置函数处理结果是个什么东西？是一个 object， 这是个什么东西？是不是个对象的一个地址，对不对？好像是一个数据类型，对不对？这个数据类型注意了哈，咱后面会讲，这叫可迭代类型。什么叫可迭代类型啊？可迭代是不是就可以用 for 循环去便利？对不对？所以这个位置咱怎么办呢？加个 for 循环可不可以？ for 循环来打印的哈，
这个我可以这样哈，我可以把它这个结果啊给大家截取出来。RES 等于它，然后啊我在这里打印 RES 可不可以？可以吧？你看还是它哈，没问题，没有变。但是现在我来循环 RES for I in RES， 然后 print I， 来你来看每个 I 的值，你看跟上面一不一样？二三一六，这样是不是看不出效果了，对不对？啊，然后大家知道大家学过这 list 的方法吗？list 的方法里面是不是就传一个可迭代对象，是不是就可以了？所以说我立 list 的 RES， 你再来看效果，你看一不一样哈？一回车，哎呀，空列表咋变空了呢？注意了哈，这个东西啊，后面会讲，因为它是一个，这是一个叫迭代器，它实际上 map 处理的结果是一个迭代器，你不要管了哈，迭代器你记住只能迭代一次，所以说你看到刚才处理为空，因为它已经把这里面的值，把这个 map 当中存的值全都取完了哈，所以说这个位置到时候讲到了你再深究吧。啊，现在再来看就没问题了。现在我是不是只处理一次 RES， 对不对啊？只取了一次 RES 的值哈。那时候你再来看，这是 map 打印最后那个迭代器，对不对？然后这是什么？是不是我用 list 的给它处理的结果？你会发现跟咱自己定义那个，这个是不是自己定义取的那个结果？对不对？是不是处理的是一模一样的？对不对？能懂吗？好，所以说你现在就知道 map 做了 map， 首先它的用法是怎么用的？map 怎么用呢？两个参数，第一个参数是什么？处理方法，对不对？第二个呢？是不是一个可迭代对象？这个可迭代性是不是在内部实际上是就是造循环便利一下，然后把每一个你便利的值是不是都交给这个前面的逻辑，是不是去处理？是这意思吧？好，这就是它的功能哈。那这个位置你需要注意的是什么呢？你这个位置一定要写 lambda 吗？一定要写 lambda 吗？你看哈，我再来一个 map， 我就不写 lambda， 我上面不是定义了个叫什么叫 reduce one 吗？它是不是自己自减一的操作呀？那我给它赋值一个我自己定义的函数，然后传 lambda l， 然后大家都知道要处理成这个列表的形式，加一个什么 list， 是不是括号？可不可以？怎么了？哦，不是 map test， 不是 map， 咱又用一个系统提供的，是这意思吧？是它，来，这样是不是行了？然后这是不是会得到一个最终的列表啊？然后打印怎么打印？是不是 print？ 对不对？再给它截进来，能看懂我的处理流程吗？然后再一运行，我这点写上吧，给它加上一段注释啊。这个叫什么？自定义函数，传的是自定义函数啊，传的是不是匿名函数，上面是传的是 lambda 函数是吧，传的是这个是什么函数，这个是传的是有名函数，这个风湿理论又来了啊。来你看是不是完成自减一的操作，咱的列表在哪儿？是不是一二十五三七，你看是不是每个都自减一，是这意思吧？好，这就是它哈。来，你看，你能看出这个东西我写的吗？这就叫函数式编程。map 首先 ，map 这个函数是函数式编程当中的一个函数。啊，我这么给你写的，这就是属于函数式编程的这种风格。你会发现写起来是不是非常精简？一句话是不是就完成什么了？就完成你上面是不是这一堆功能了？不是不到这，不知道到一直到列表这部分，你是不是列表转换这一部分一直到上面这些，打印不算哈，打印不算，那就是逻辑处理，是不是由我下面是不是这一行是不是就一个 list 啊，一层一层套，是不是就完了？你看函数的编程实现起来非常简洁，但是大家现在在这看，是不是好难懂呢？对不对？是这意思吧？啊，好难读懂，这就是函数式编程的特点哈。实现起来简单，但是易读性特别的差啊。但是 map 这个函数，包括下面说的学的 reduce filter 都还好哈，还比较常用，你得记住哈。好，这个大家都没问题了哈。好，那抓紧时间赶紧练这个来。
对，别，先稍等哈，先别练。现在刚才只给大家演示是不是数字自增一啊？对不对？然后刚才说了它的一个效果是不是你用咱在哪了？用这个东西啊 ，map， 然后是不是这是处理逻辑？这个处理逻辑会怎么处理后面这个可迭代对象呢？是不是就是一个 for 循环，把里面所有的元素是不是进行一个 for 循环，依次是不是复制给这个 reduce， 最后得的一个结果 map 得的一个结果是什么？是不是也是一个可迭代对象？对不对？你可以用 list 转换成一个列表。注意了，在 Python 2当中 map 处理的结果就是一个列表，能懂吗？二处理的结果就是列表哈，就是列表，不用加 list 的，就是列表。这样你可以自己试一试哈。然后我需要说的是，我需要强调的是什么呢？这个位置可以用 lambda， 如果你的逻辑非常经典，可以用 lambda。如果逻辑非常复杂，那你是不是必须自己去定义函数了？对不对？好，这是一点哈，不一定非要使用 lambda。好，然后这个地方这个 lambda 的场景你应该也知道了吧？应用场景你应该也知道了，是不是跟 map 是不是可以连到一块来用啊？好，这是一点。另外一点是第二个参数一定是列表吗？是不是只要是可迭代对象是不是就可以了？你比方说现在哈 map， 我现在要给你处理一个什么东西呢？字符串 message 等于什么东西？ message， 想个例子啊。啊，对，转大写，对，还是好，大写。这太，而且就这个吧。来，全都给它转成大写，用 map 怎么做 ？map 是不是来写转大写的逻辑 ？lambda， 然后怎么办？是不是 x 接受一个参数，然后怎么办？参数来了以后都怎么办？是不是 alpha 转成大写，是不是直接就返回了？后面传的是什么？是不是就 message？是不是就相当于把 message 的一次循环，第一个来了以后，是不是传给 lambda 这个表达式，传给他变成大写，返回完了以后，是不是加到一个列表当中？是这意思吧？最后是不是返回一个，实际上不是列表，是一个迭代器？你要转换成列表，你得怎么办？再加一个 list， 是他吧？好，我还要想打印结果，还得怎么办？还得再 print 一下哈。再完了以后，你看是不是全打成列表，全打成大写，能懂什么意思吗？好，这就是 map 函数了哈，来抓紧时间练一练。